就是很简单的，就是说我们要清啊、冲凉，清理我们的口腔，清理我们的身体，哦，让我们的身体没有什么压力。在冲凉的时候呢，你可以就是啊、清理你的喉咙，就是吐痰啊、打喷嚏，哦，跟刮舌头，哦，就是这种，哦，这个啊。当你刮舌头的时候呢，你要买的时候呢，你尽量去买这种，哦，因为这种呢，它的刮舌头会比较容易。如果你是用那种牙刷的呢，它可能就没有那么清洁了。那么如果我们刮舌头呢，其实它有很多的好处，它会帮我们啊，让我们的口腔清洁，哦，然后就是。还有就是说，当你要唱歌的时候，哦，我们的口腔清洁的时候呢，当你要唱歌的时候呢，你就可以唱得很高音，这个是一个其中的一个方法。为什么是吐痰，然后打喷嚏，上厕所，还有就是说我们要剪我们的鼻毛。其实鼻毛是一个很重要的环节，一个因素，因为当我们的鼻毛，尤其是男生或者是有些荷尔蒙比较男性荷尔蒙比较多的人，当他们的鼻毛越来越长的话，他们会阻那个鼻毛呢，它会把我们的呼吸系统阻塞着，当你很难呼吸的时候，你就会感觉到可能会有生命的危险还是什么。其实我们身上有很多地方都有很多毛发，就包括我们的鼻孔啊，我们的耳朵哦，然后剪了这个鼻毛呢，至少能够让你有机会呼吸。那么你当你呼吸能够呼吸的时候，你就能够延长你的寿命。这个是其中一个方法。然后呢，就是我们要多喝一些温水，就是煮过的水，可以说是烧水，好，但是不要太它的水呢不要太热啊，多喝一些温水呢，少喝一些冰冷的东西呢，其实对我们的身体是有好处的。它会就好像如果你把一些煮菜的油哦，你放进冰块里面哦，你搅拌的时候，它会产生什么凝固？那么，其实我们如果常常喝冰块的或者冰水的话，我们的血管它就会有这种情况发生，就会导致我们的血管阻塞，会让我们的呼吸那个血脉哦不能好好的运作。然后可能会导致我们的生命会有危险。然后呢就是我们必须要少熬夜，还有就是吃东西的时候我们尽量少油少盐，但是不要说完全没有任何盐分或者是糖分啊或者是油的东西，因为我们的身体再怎么节俭都好，我们都要有至少要有一些糖分啊一些东西，让我们的身体能够超运作。我们吃东西呢尽量不要吃得太饱哦，无论任何东西如果你吃得太饱的话其实对我们的身体都不是一件好事。就算你天天可能你一个星期吃两三次的鱼啊虾啊或者是一些高胆固醇的一些食物啊或者是零食啊，那么我们可能就会面临血管阻塞或者是心脏病或者是高血压或者是糖尿病或者其他的问题哦，包括可能会中风或者是死亡。我本身对这些东西是没有担当的哦，我只是说我尽量把我知道的东西跟大家分享，让大家知道有可能这种事情的
可能性。如果我们常常吃得太好或者是吃得太饱的话，这种中风啊或者是心脏病啊或者一些疾病的情况呢会发生哦。不论你是瘦的，或者是你比较，或者是你的身材比较胖比较丰满的，或者比较胖的，都有可能哦。不一定是说胖的人会比较容易会比较容易有病症发生。不要吃得太饱的意思呢，就是说你可能可以吃一些七分饱啊，然后尽量吃真正的食物哦，比如说罐头啊、腌制的东西啊、一些腊肠啊、香肠啊，或者是一些零食啊、哦薯片啊这些东西，你尽量少吃啊，因为这些都是高热量的东西。然后尽量吃一些蔬菜啊、水果啊，这些东西比较实在的东西，也不要去吃一些任何的维他命啊比如说一些保健品啊，尽量少吃。因为你再怎么吃都好，就算可能有些人说现在的蔬菜啊、食物啊都可能有很多一些农药哦，但是当你清洗了之后呢，然后你吃一些实在的东西呢，会比你来吃保健品或者是说你吃一些维他命的东西来得比较更好，因为它是一个实在的东西。以前有一个朋友还跟我说，我吃一粒维他命 C 哦，就等于我吃了九粒橙汁。那么你吃了，其实他说的我不清楚啊，只是说我认为说你吃水果会好过你吃维他命 C 哦。因为我们越实在的东西对于我们的身体越有帮助，而不是说提炼出来的东西啊。如果说比如说一些色素啊一些薯片啊，这些都是人造色素的东西，我们尽量少吃。不是说不要吃，但是我们尽量少吃哦。可能而且如据我网上所搜索的一些资讯如果你常吃一些薯片的话，可能会导致不能生育，就是很难生孩子，可能会或者会可能有一些病症出现哦。因为它都是一些人造色素的东西嘛，它不是一些天然的东西然后尽量也不要用太多那种香精的东西，香精的东西对我们的身体也不是那么好的哦。然后还有就是说我们不要跌倒哦，不要跌倒其实要怎么做呢？如果我们要避免跌倒的情况发生了，我们要怎么做呢？就是我们要要确保我们的地上家里的地上，或者是说任何或者冲凉房的地方，我们都要保持干净。冲凉房不要有潮湿哦，要把它抹干净哦。当你有水分的话，你都会有可能会跌倒或者是受伤，甚至可能会发生意外哦，导致死亡。唱得很高音，这个是一个其中的一个方法。为什么是吐痰？然后The Baba.